有位朋友凌晨4点都给我发私信，想问一下，女性已经感染了4种高危 HPV，可以和伴侣不戴套做吗？会感染伴侣吗？咱就是说，那个就那么有意思吗？发这条私信的时候，不会两个人躺在床上在线等答案吧？当然不可以。今天咱们就来给大家普及一下 HPV 病毒的知识。HPV 呢叫人乳头状瘤病毒，它有很多种亚型，有上百种。那么大致呢可以分为两类。一类是感染皮肤的叫皮肤型，一类是感染黏膜的叫黏膜型，但是这两个呢没有特别明显的界限。感染皮肤型的呢一般会引起一些皮肤的病变，比如说寻常疣、丝状疣、扁平疣、脂疣等等，或者很多朋友俗称的那种猴子，这些呢都是皮肤型的亚型引起来的。这个也有传播性，但是这个严格意义上来说不是性病，不是通过性行为来传播的，而且危害也比较小。如果你的皮肤长了丝状疣、长了猴子等等，不用担心，可以去皮肤科接受激光、冷冻等治疗。那么黏膜型的呢就比较危险了。黏膜型的它主要感染生殖器、口腔、喉咙、肛门等部位。黏膜型的呢又可以分为低危的和高危的。低危的主要引起尖锐湿疣，就是那种一颗一颗的小菜花，这个是属于性病。那么高危型的呢主要与癌症有密切的关系，比如说宫颈癌、外阴癌、阴茎癌、肛管癌等等。99%以上的宫颈癌都是由 HPV 病毒感染引起来的，但是呢感染了 HPV 病毒不一定会导致宫颈癌，因为绝大部分的女性在一生当中都可能会感染 HPV 病毒，但是大部分人它是一过性的感染，通过我们自身的免疫力的增强， HPV 病毒它会被我们身体自己给清除掉。然而有一部分人他的 HPV 病毒没有被清除掉，会持续的感染，就有可能会导致癌前病变甚至是癌症。那么这位投稿的粉丝他已经感染了4种高危型的 HPV 病毒，大部分人可能同时都感染1种2种，他一下子感染了4种。那么我建议这位朋友呢应该去医院里面好好的详细的检查一下，去医院做一个宫颈细胞学的检查， TCT 检查，有必要的话还要做阴道镜的检查，做宫颈的活检，明确有没有癌前病变或者已经有癌了。如果有癌前病变有癌了的话呢，那么要积极的接受手术的治疗或者是其他的治疗手段。还有呢要查一查阴道宫颈有没有其他的炎症，因为往往 HPV 病毒感染跟其他的这些炎症可能是一起感染的，如果有阴道炎、宫颈炎等等也应该接受治疗。第三个呢查一下有没有其他的性病，比如说艾滋、梅毒、淋病等等。如果查了没有长尖锐湿疣，宫颈也没有病变，也没有明显的炎症，只是单纯的感染了4种高危的 HPV 病毒，那么就定期的复查就可以了，没有特殊的治疗手段。主要是呢注意休息，保持好的心情，注意私处的卫生，洁身自好，不要滥交。一般来讲通过我们自身的免疫力的增强，它这几种病毒有可能会自己转阴，所以呢就需要定期的复查。而他的另一半，他的伴侣也建议去医院查一查，同样也是查一查这个 HPV 病毒有没有被感染上。男性也是可以查的，只不过准确率呢比女性会低一些，那么也可以观察一下这个男性有没有长尖锐湿疣，以及有没有其他的性别，都要一起查一查。那么两个人呢是可以这个发生性行为的，但是呢一定要戴避孕套，尤其是如果这个男性是阴性的，没有 HPV 病毒感染的时候更要戴套。戴套呢可以降低感染的机会，但并不是100%有效的。最安全的手段呢就是这段时间不要进行这个行为，等到这个女性病毒转阴以后，那时候会更安全一些。如果不备孕不生孩子，无论有没有感染 HPV 病毒都建议全程戴套。各位朋友请记住，安全是第一位的。好了，关注我，关注朋友的医生，每天进步一点点。